你知道吗？所有的星星眼都在等一颗星。我生来平平淡淡，没有显赫家世，也没有倾城容貌，惊艳不了青春，斑驳不了岁月，可我依然想温暖时光，饱读诗书，去弥补我这平淡的出身，让后期绚烂绽放。当我把荆棘当作铺满鲜花的原野，人间便没有什么能将我折磨。这世界真的很大，就像那星空一样，它不会因为一颗星星的存在而流光溢彩，也不会因为一颗星星的缺席就黯然失色。仰望星空，你就知道我来自哪里，所有的星星眼都在等着一颗星，所有的星星眼都在等一颗星。